主在我船里分解动作，有主在天上，有主船两只手在我船里，不怕风浪。好，第二次的不呢，不怕风浪呢吹过去，然后第二次不怕风浪，有主在我船里，我就不怕风浪，不怕风浪，不怕风浪，有主在我船里，我就不怕风浪。直到你的左手伸直，右手直到安底，好平安的安底，添加做一个加的动作。接着是划划，做划长的动作，手像船桨一样划划，快向前。换另外一边，划划，快向前，跟前面一样，有主在我船里，我就不怕风浪，直到安底添加。我们一起练一遍。